掉。怎么由我来讲话？你也不舒服了。怎么是由？Hello YouTube， 欢迎来到我的 YouTube channel。今天我又来花乱花钱了。不用紧啊，就这样卖掉啊。反正有多一台了嘛，要钱了，所以有兴趣的话，大家可以 PM 我，我会把你们卖掉。哎，看到我拿到这个东西就知道我要开箱什么东西，看标题你们就知道我要开箱什么东西，就是马来西亚也有做 Bearings。OK， 这马来西亚做的吗？这是 made in Malaysia 的，真的吗？对对对，这是 by Royal Selangor Malaysia， 就是他们跟 Bearings 啊，他们跟日本合作，叫他们帮忙做 Bearings。他只有出他有出很多款了啦，早期就是我买了其中一款，等下会开箱给大家看这款的特别在哪里，然后为什么这样多人想要买，然后价钱已经涨到差不多接近12000左右，然后他最近有出他新一代的，就是新一款的design 是一样，只是颜色不一样。这样你是拿到什么？我是买之前那一帮的那个 Breeder 的色 brown color 是吗？所以它还有多一款出来了啦，还有多一款出来啊，就多一款出来，这样这一个应该会起用，应该会哦，难讲啊。所以你买这个多少钱？这个我买到来差不多接近十出千了吧？十出千可以留来叶子中心作业啊！啊 ，yes， 顶掉它了，看不到。问题是它又不大只哦。它就是它只有出400%，但它的重量呢，差不多可以跟Brabix 的1800来比啦，差不多是这样啦。因为它是 Breeder 做的 ，Royal Selangor 的这个手工是很美。等下我开箱了，你们看一看。要用什么？用什么？要用什么开？用这个，又是要用我自家的这个 strap cutter。OK， 我们来开箱。就好像有些电池的牌子也是 made in Malaysia， 但是它也要寄出国外再寄回来 Malaysia 卖的，意思是一样的。OK， 哎，不是讲这个是 zinc 的吗？对呀、啊、Breeder 哎，Yes， 它还有包到这样子啊，工业用的啦，工商用的找它会比较好，因为那种好像如果只是卖那种网卖的那种包裹的话呢，他们是没有去要太讲究那种 bubble wrap。这个的话呢，好像如果是卖那种玻璃类型啊，这种可以找我老公，会比较它的那个 quality 会比较好，它的是比较多层多重保护的那种。哎，盒子出来了 ，Yes， 哇，这很多层，你现在我当 Miko 妈咪了。不用紧啊，我已经是属于半退休的 YouTuber 了。半退休，已经开始在退休了。哇哦哇哦！我用 Selangor Bearings， yes， 这是我第一次买 Malaysia 的 Bearings， 也是好贵的 Bearings。所以我们来开箱。如果有兴趣想要买的话，可以来 PM 我的 Facebook 啊，或者是我的 WeChat 那边都可以哦。OK， 哇，嘿。哦，它里面就是包装的盒子，还有一张说明书是吗？哎，有马来西亚的嘞，马来西亚地址哎，看到吗 ？Royal Selangor， Royal Selangor。可是有些妈妈们懂什么是 Royal Selangor 啊 ？Royal Selangor 是卖衣服的是吗？不是卖精品的，就是你啊。卖衣服咩？不是，它有没有卖衣服我不懂，我懂它是专门卖那种 Breed， 它的材料都是用 Breeder 做的 ，Breeder 叫什么 ？Breeder 什么？华文叫什么了？叫。细是吗？好像是用细做的哦，细不是 aluminium 吗？不是 aluminium 铝哦。啊，呜，哇！哎，你这只是里面买到最美的耶！哎，然后来它掉下去，超美的嘞！它的手工，怪不得我的商家跟我讲，你一看到它，你就会爱上它。哇哦，哇，真的很重，重哎，真的很重，真的很重哎，哇！400%吧，喂！如果他做一斤，还有多少 kg 吗？这个差不多接近五，哇，很重，接近5公斤哦，耶！哎，很帅哎，我觉得小智的 baby 比较帅，哇，那这样重啊！我跟你讲，真的很重哦，一只手拿不起来，要两只手，我看。
哇，很重哎！哇，这个比1800那里重哎，哇！对对对对对对，感觉要拉到我子宫啊！看到吗？看到吗？重哎！哇，超精致哎！哇靠！我觉得你可以拍一个，等下就是静静的那个 shot 给他。哇，他的手也是可以上来。他可以坐下来吗？他的拳头，他的手指可以转哎，可以转的，可以转的，哇，超帅，很重。那时候我看中国的那个罗耀斯兰哥不是这个白灯的嘞，它是白色的。它最近是出了最新的是它的颜跟它一模一样，只是它是银色，但是我还没有入手啦，会不会入手就不用再看我了，要神经病哎，要做一堆了是不是啊？看我的这个 video 会不会上高一点，我再来买多一只银色这个币，要跟它配在一起。可是我看人家卖的是买的是白色的嘞，白色没有啦，罗耀斯兰哥他真正他有他早期有五六款是很不一样的 pattern 的，那个有紫色啊，有金色啊，有很多个颜色，那个是早期出的，这是最近，这个是今年跟还有个最新款今年出的，超美的好不好？哦呼，这我觉得很重哎，真的是有重量哎，可以可以可以，他的脚也是这样子。还是跟他坐下来，哇，很 quality 很好。这通常是什么人会收藏啊？就喜欢的人就会收。喜欢的人，就是你喜欢的话，你就可以收。可是啊，这个 Bebricks 的是跟你之前买，还有平常这种 online YouTube 啊，看人家收藏的有一点不一样。它不是滑面的，它是粗面的、啊。这个为什么我觉得它可以收，是因为它不是 plastic。它是 breeder， 它是细，所以它怎样都有一定的重量啦，然后还很精致。你知道罗耀斯兰哥做的东西都是非常非常精致的，所以精品的东西，精品的东西。所以我是觉得他们的手工是不会输到哪里去啊！你看他们也是，如果没有错，他们是 handmade 的嘞。他就我觉得其实 Bebricks 你买到1800，我觉得没有很美，反正可能他买太多1800了。我这次看480，觉得480比较可爱，放旁边也觉得不会。480好熟哦。确保产品的最佳品质，王家雪兰莪保留权利，在必要时做出任何更改。很出名哎，人家国外哦，很每次来马来西亚就是买我们的罗耀斯兰哥带回去做。纪念品啊、哦，好像是哎，然后来送礼呀、啊。是是是，因为之前我结婚的时候，我一个客户也是送我他的精品来给我，当做结婚礼物，好像是。所以台湾的哈？不是不是，我的马来西亚的一个供应商。这我没有看到、因为我收起来了吗？没有给我看。在家，你要回家找啊。可以来称一下多少 kg 哦。称一下多少 kg？ 可是一个东西要2公斤，也是很够力下哎。它很 solid 就对了，真的真的真的。摸起来很有材质，400%有它的收藏地方，就是它很好收。你只要做一个小小的cabinet 啊、家私啊啊，如果有兴趣的要想要跟我买掉这只的话，可以 PM 我的 Miko 妈咪啊，他想要帮我卖掉嘛，看他要不要看有没有人要买啦。双手举醉，开箱就到这里啦。如果是，我今天可以休息啊，因为真的是很不舒服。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。如果大家有兴趣想要购买他所买的任何 Bebricks 的话，你都可以去看回去之前，我会做一个 folder for 专属他开箱的 Bebricks， 大概有3集了，所以可能还会有第4、第5集，所以总之他买的全部都变成一个 album bay list， 然后你们有兴趣的话，你们就来 PM 我，看你们要哪一支，这样子就是这么简单。喂喂，不要给我乱卖哦！那你多一个真正的 Bebricks 要出来了嘞，你还不哎不快点？行哦行哦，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啊，谢谢各位，记得把我影片分享出去，订阅我，再给个 like， 拜拜，记得开小铃铛哦，拜拜。嗨。